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沙滩演唱会。哦，怎么会这样？太可惜了。啦啦啦啦啦，发生什么事儿了？唉，大风吹坏了北极熊先生的舞台。北极熊先生，别太难过了，你可以找搅拌车瑞博帮忙，他一定能修好你的舞台。真的吗？嗯，他可是超级汽车哦，追你的演唱会嘛，明天再开也行呀。来不及了，明天我就要走了，算了算了。什么？北极熊先生要走了？哦，他要离开贝勒小镇。好，不行，我不能让北极熊先生临走前留下遗憾。我要帮帮他，呼叫指挥中心。妮娜，找我们有什么事？啊，说起来真令人难过，北极熊先生真是太可怜了。妮娜，能不能说重点？啊，好的好的。北极熊先生明天就要离开贝勒小镇了，我想帮他修好舞台，举办演唱会。哦，明白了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六球弹，超级汽车变身，跳跳出租车，妮娜，七彩搅拌车，瑞博，豪华公交车，巴斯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嗨，妮娜，听说这里需要一个舞台。没错，时间非常紧迫。别担心，我可是魔术师，舞台说变就变。滚烫滚烫，转啊转啊转啊，沙嘟沙嘟，搅拌搅拌搅拌，水泥水泥，变啊变啊变啊，舞台舞台建好了建好了。不错吧？好像还少了点装饰。都在这里呢。星星星星，一串一串发光，花儿花儿，一朵一朵绽放，舞台变漂亮，我们都好喜欢。还没完成呢。座位座位，一个一个摆好，话筒音响还有钢琴吉他，舞台搭建好，演唱会开始吧。我去找北极熊先生。我去把观众们带过来。加油，车门打开，快快坐进来，把所有观众全部都能装下，坐稳手扶好，哦，我们出发啦。车轮摊摊，向上跳一跳呀，四处看看，大明星你在哪找呀，找一找，哦，终于找到他。北极熊先生，演唱会就差你啦。唱歌啦啦啦啦，跟我一起跳舞，感谢朋友们来我的演唱会。谢谢大家，谢谢超级汽车们。北极熊先生，明天你就要离开贝勒小镇了，我可真舍不得你。哦，哦，我只是去旅行，过几天就回来了。旅行？看来是我误会了。互换工作。好无聊呀，每天都在不停地送货，一点意思也没有。
丹丹，我要送客人去沙滩，先走了。再见，妮娜。真羡慕妮娜，每天都可以带不一样的客人去不一样的地方，肯定很有趣吧。好了，班班，可以出发了。目的地是……我知道，农场。反正每天都去那里。嗨，班班，又见面了。嗨，妮娜。班班，你看起来好像不太高兴。我的工作太无聊了，我想换个工作。做，那你想做什么呢？我觉得你的工作很有趣，我想试一试。好呀，那我们互换工作吧，我替你送货，你替我送乘客。太好了。贝勒虎开心虎，什么事儿呀？班班，朱大叔很着急，你快把他的货物送到农场去。好的。可是我刚刚和妮娜换了工作。换工作？没错没错，班班帮我接送乘客，朱大叔的货就交给我吧。那好吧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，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巨无霸货车班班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是啊，这份工作太难了。我们还是换回来吧。我是跳跳出租车，不送货物送乘客，乘客乘客要去哪？放心，马上就到达。我是巨无霸大货车，肚子大大能装货，跑到东来跑到西，送货从来不犯错。是和我，不要不要换工作。今天差点闯祸，幸好问题都解决了。班班，妮娜，酷宝，我听说你们今天换工作了，好像很有意思，要不要跟我换换呀？不要啊！美味派对。今天是儿童节，我们为小朋友们准备了一个惊喜哟，好期待孩子们的到来，他们一定会很高兴的。我们来了！哇，有好多好吃的。
呼叫指挥中心，亚米，出什么事了？我们的派对出了一些意外，小朋友们哭不停，也没有食材重新制作美食了。放心吧，你和妮娜陪伴小朋友，运送食材的任务就交给旋风吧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梦幻美食车亚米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过界赛车旋风，超级汽车出动。食材交给我，轰隆轰隆轰隆隆，跨过大桥向前冲，冲啊冲啊冲啊冲，我来啦！我把食材带来了，接下来交给你们了。没问题，搅拌搅拌加鸡蛋，美味的蛋糕变出来，搅拌搅拌加水果，酸甜的果酱变出来。披萨咬一口，香香又脆脆，果冻果冻咬一口，滑滑又软软，呀咪呀咪呀咪，蛋糕真好吃，呀咪呀咪呀咪，排队美食多，跟着音乐大节拍，一起来摇摆，拍手跺脚扭一扭，我们在一起 Happy Happy Happy， 最棒的 Party， 哇哦！最棒的挖掘机要开始工作了！快停下！刚刚是个小意外，我只是因为天气太热了，想洗个澡再开始工作。怎么挖不动了？难道是什么宝贝？呀，是张藏宝图。宝藏就藏在海底。海底有宝藏，嘿嘿嘿，那一定是我的，嘿嘿嘿嘿，刚好是我新发明的暗黑鲨鱼车。大海这么大，靠我自己找宝藏得花一年的时间吧。这可怎么办呢？对了，呼叫指挥中心。
嗨，酷宝，好久不见。贝乐虎，开心虎，你们看，我挖到了藏宝图。哇，恭喜你！可是光靠我自己肯定找不到宝藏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科，扩建赛车旋风，铁臂挖掘机出宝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准备好了吗，朋友们？嗯，来吧，开启潜水模式。宝藏宝藏你在哪，我们都来找一找。贝壳珊瑚和海草，不对不对，找错了。开启雷达滴滴滴，目标目标发现啦，向左向右向前进，宝藏宝藏在这里。大大铲子挖呀挖，挖开石头和泥沙，用力用力向下挖，宝藏宝藏出现啦。终于找到了。不好，我们的宝藏被抢走了。我去追回来。加速加速轰隆隆，追呀追呀冲冲冲，尾巴肚子撞啊撞，宝藏宝藏回来啦。旋风快跑，我来帮你。追着目标游啊游，发射大王咻咻咻，躲来躲去抓不住，再来一次不放弃。抓到了。鲨鱼鲨鱼有尖牙，妖魔大王咔嚓咔，我们快快想办法，小船小船压住它。我又失败了。是个奖杯。你们看，这写着什么？恭喜你成为勇敢的冒险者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这个奖杯属于勇敢的冒险者。恭喜你，库宝。不，应该恭喜我们，因为我们都是勇敢的冒险者。哦。大明星的演唱会。这是我最喜欢的明星，他唱歌特别好听。哦不，演出快开始了，我们进去吧。北极熊先生，演唱会快开始了，你可别迟到啊。嗯，我知道了。北极熊先生，你怎么了？没事没事。北极熊先生，你准备的怎么样了？要出发了吗？北极熊先生，你又怎么了？没事没事，我现在就出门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准时到达的。北极熊先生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的演唱会要开始了。哦，是北极熊先生。你是要在这里开演唱会吗？快救我上去。糟了，还差十分钟我的演唱会就要开始了。放心，我没有办法。召唤超级汽车。
出租车。小精灵出租车来了，北极熊先生，快上来吧。这出租车也太小了吧。切，我还嫌你脏呢，再不上车我就走了。好吧。超级汽车出动。我是小机灵出租车，你要去哪里快快告诉我。贝勒大剧院。小机灵出租车看起来一点也不机灵。哼，你必须让你知道我的厉害。贝勒虎，开心虎，快快快，我要升级。没问题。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跳跳出租车，大明星坐稳了。出租车跳啊，车轮弹啊弹，跳过一辆小汽车，轻轻松松跳过去，跳过大车，跳过小车。时候到，快啦！出租车跳啊，车轮弹啊弹，跳过一棵棵大树，轻轻松松跳更高，跳上高楼，跳上天空，在云朵上蹦蹦跳，哦跳呀，哦跳呀，跳呀跳呀。云呼呼，云呼呼，我们什么时候到啦。超级汽车谢谢你，我的演唱会开始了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赶走沙尘暴。今天的天气真好呀，很适合春游啊。空气也很清新呢。哇，这里的小花好漂亮呀，你帮我拍张照吧。没问题，一定帮你拍得美美的。三二一。好可怕。哼，我长得很可怕吗？皮皮，你真讨厌。不不不，我是说沙尘暴，快跑呀。我的小帽子。我什么都看不到了。救命啊，救命啊，我们被困在沙尘暴里了。不好，是可怕的沙尘暴来了。看来城市需要我们，一起召唤超级汽车吧。慢吞吞的洒水车。超级汽车出动。洒水车爷爷，你能开得快一点吗？是啊是啊，
太慢了。别担心，这小小的沙尘暴可难不倒我。坐好了，要加速了。背着一个大水箱，保护环境，空气净化，我最有办法。洒水车，洒水车，打开我的喷水枪，前喷喷，后洒洒，赶走沙尘暴，赶走沙尘暴。太好了，沙尘暴消失了。幸好你们及时赶到。洒水车爷爷，您可真厉害。小意思。我有点困了。沙尘暴又来了。洒水车爷爷，快醒醒，快醒醒。我还想再睡一会儿呢。现在不是睡觉的时候，沙尘暴又来了，而且变得更大了。哎呀，这么大的沙尘暴我还是头一次见呢。这可怎么办？它离我们越来越近了。守护城市是我们的责任，是时候升级了。来吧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螺旋洒水车，耶，准备战斗。嘿，水车爷爷真棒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气球满天飞。卖气球了，卖气球了，卖气球了。哇，好漂亮的气球，我想要买一个。你想要哪一个呢？哇，这个红色的我喜欢。那给你。我又觉得绿色的好像更不错。好吧，我好像更喜欢粉色的。哎呦，我先去上个厕所。来，气球给你，你自己慢慢选。哎呦，哇，要哪个好呢？我得好好选一选。哎呀，怎么飞上天了？阿布，小心！救命啊！
哦不，你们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们没事，我的气球有事。别担心，猴子老板，我们能帮你把气球都拿回来。召唤超级汽车。跳跳出租车，飞天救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！天哪，这么多！没关系，对我来说小意思。哦，那就比一比，看谁能找到更多的气球。来吧。车轮弹啊弹，出租车呀跳得高，满天气球飘呀飘，一个两个抓住了。啊哈！气球挂在树上，看我跳得更高。风儿吹来气球飞，越飞越高，抓不到。哎，好生气呀！换我来。张开翅膀飞呀飞，救护车呀飞得高，满天气球飘呀飘，我全部都能抓到。气球飞上云端，我能把它找到。风儿吹来气球跑，左边右边到处飞。气球太不听话了，看来需要合作。你说的没错。摩天轮上有气球，出租车呀跳呀跳，抓到了！小鸟抓着气球飞，救护车呀追呀追，抓到了！剩下的气球在哪里？在这里！气球飞到湖面上。老板，还给你。多亏了超级汽车，气球都找回来了。太感谢你们了。大家要抓紧，别让气球再飞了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